哈嘍，我親愛的朋友，歡迎你來到這個私密的空間。我知道，當你點開這支影片時，你的心裡一定住着一個讓你魂牽夢縈的人。在無數個夜深人靜的時刻，你可能會一遍又一遍地在腦海中重播你們的對話，分析他的一舉一動，只為了一個答案：他此刻到底在想什麼？他那些未說出口的話，那些轉身後的表情，那些已讀不回的訊息背後，藏住的究竟是怎樣的真實心意？他對你們的未來是期待還是害怕？如果這些問題正在你的心中盤旋，讓你輾轉反側，那麼請相信，你來到這裡不是偶然。這是你的靈魂渴望得到一份清晰與平靜，而宇宙聽到了你的呼喚。今天，我們將化身為靈魂的偵探，戴上最高倍數的顯微鏡，去探索一個最令人好奇，也最私密的主題。此刻，他對你的潛意識想法是什麼？你們關係的下一步？這個占卜獻給每一個在關係中感到迷惘、渴望看見真相的靈魂。無論你們是處於甜蜜又折磨的曖昧期，充滿挑戰的交往期，還是令人心碎的分手斷聯期，今天的訊息都希望能為你帶來一份穿透迷霧的光。在我們正式開始之前，如果你也相信靈魂之間有着看不見的連結，請先為這支影片點一個讚，讓我們共同的意念創造一個強大的、能夠連結彼此心靈的能量場。如果你是第一次來到我的頻道，我誠摯地邀請你訂閱並開啟小鈴鐺，讓我在未來的日子裡能繼續陪伴你，探索關係中的種種奧秘。好，在我們窺探對方的潛意識之前，我們需要先進行一次溫柔的能量連結。這不是操控，而是一次基於愛的靈魂層面的探問。請找一個不被打擾的空間，用一個讓你感覺最舒服的姿勢坐好，輕輕地閉上你的眼睛，讓我們一起做3次溫柔而深長的呼吸。吸氣，想象你正從宇宙的中心吸入一道充滿愛的、溫暖的粉紅色光芒。吐氣，從你的嘴巴輕輕地將所有關於這段關係的焦慮、不安與猜測，都隨着這口氣溫柔地釋放出去。再一次，深深的吸氣，感受這股粉紅色的光流經你的全身，讓你的身體每一寸肌肉都慢慢地放鬆下來。緩緩的吐氣，釋放掉所有緊繃與防備。現在，請在你的心中清晰地、溫柔地呼喚那個人的名字，觀想他或她的樣貌，無論是笑著的還是沉默的，都只是靜靜地看着。然後，觀想在你的心輪，也就是你胸腔的正中央，有一顆發着柔和光芒的粉紅色的光球。同樣的，在對方的胸口也有一顆同樣的光球。現在，從你的光球中伸出億萬條纖細的由光構成的能量絲線，溫柔地向對方的心輪延伸過去。你不僅僅是用頭腦在想它，你正在用你的整個靈魂去感受它。同時，觀想對方的光球中也伸出了同樣的能量絲線，與你的絲線在空中交織連結。你們之間形成了一座由光構成的橋梁。在這座橋上，沒有謊言，沒有偽裝，只有最真實的能量在流動。現在，請在心中對着橋另一端的他，溫柔地、真誠地說：我，你的名字，以愛與尊重的名義來到這裡。我並非前來窺探或評判，我只是渴望一份理解。我願意去看見在你內心深處最真實的感受。無論答案是什麼，我都將帶着慈悲與智慧去面對。我祝福你，也祝福我自己。很好。現在，慢慢地將你的意識帶回到這個空間。當你準備好的時候，就可以溫柔地睜開你的眼睛了。歡迎回來。希望這次簡短的連結能讓你感覺到與對方之間那份超越時空的連結。
現在，我們就帶着這份靈魂的感知，來看看牌卡要為我們揭示怎樣的秘密。接下來，我已經連接了宇宙的能量，為大家抽好了3組牌。這3組牌分別對應了3種不同的潛意識狀態與關係走向。請你憑借你的第一直覺，從左到右，選擇一個最讓你感覺到共鳴、最吸引你的選項。第一組是紅線，象徵著命中注定、靈魂的牽絆與無法切斷的緣分。第二組是心鎖，象徵著被塵封的情感、內心的防備以及需要被解開的心結。第三組是鑰匙，象徵著真相的揭示、問題的答案以及開啟全新關係模式的契機。請靜下心來，做出你的選擇。如果需要更多時間，可以隨時按下暫停鍵。選擇好了嗎？選好之後，我強烈建議你在下方的留言區寫下你選擇的組別，比如我選擇紅線，或者直接打上我看見真相，來向宇宙宣告你願意面對與療癒的勇氣。那麼，話不多說，讓我們馬上從選擇第一組的朋友開始。第一組，紅線。哈嘍，選擇第一組紅線的朋友們，你們好。當你的直覺在3個選項中，唯獨被這條像指着命中注定的紅線所吸引時，你的靈魂其實已經在告訴我一個非常重要的秘密：你與你所問的這個人之間，有着非常非常深刻的、跨越時空的，甚至可以說是靈魂伴侶級別的牽絆。看到你們這組牌，我完全證實了這一點。牌組的開篇，赫然是世界牌與聖杯2。這簡直就是宇宙在用最大號的字體、最高分貝的聲音在對你宣告，你們的相遇絕非偶然，你們是彼此靈魂藍圖中的重要角色，是來共同完成一個關於圓滿與完整的神聖課題的。然而，牌組中也同時出現了大量的侍者牌、權杖、寶劍、錢幣和國王牌、權杖、寶劍，以及代表着深度思考與戰略規劃的寶劍4和權杖2。這形成了一個非常有趣，也非常符合你們現狀的張力。在靈魂的最高維度，你們是天作之合，是彼此的終點站。但在此時此刻的物質世界，你們，尤其是對方，卻像2個還在學習如何去愛、如何去行動的見習生，心中充滿了宏偉的藍圖，卻在現實層面缺乏那份成熟的、致命的一擊。能量驗證。在我們深入探索他潛意識的秘密之前，我們先來做一個非常詳細、直擊靈魂的能量驗證，看看你目前的關係狀態是否與這組靈魂以就位、現實為同步的能量共振。請你深呼吸，誠實地感受一下，以下這些情況有沒有幾種讓你感覺天啊，這簡直就是在偷窺我的內心？強烈的宿命感與難以言喻的熟悉感。你是否在遇到他的第一眼，或者在相處的某個瞬間，就有一種強烈的就是他了的感覺？你覺得你們之間有一種別人無法理解的默契，你甚至會有一種強烈的直覺，他就是我要找的那個人，彷彿你們已經認識了千百年。關係常停留在規劃學習階段，行動力稍顯不足。你們的關係是否常常停留在聊天、計劃、互相試探的階段？你們可能聊了很多關於未來的想象，聊了很多深刻的話題，但卻很少有實質的，能讓關係 level up 升級的進展。感覺更像是在紙上談兵，萬事俱備，只欠東風。對方或你是一個想很多、非常注重邏輯和分析的人，他或你是不是一個習慣用頭腦去主導一切的人？你們可能會過度分析彼此的每一句話、每一個行為，試圖用邏輯去搞懂這段充滿化學反應的關係。有時候，這種過度的思考反而讓關係變得停滯，因為害怕行差踏錯。感覺對方非常忙碌，生活重心在事業或學業上，你是否感覺他把大量的精力
都投入到了工作、學習或建立自己的事業上。他看起来非常有上進心，非常有魅力，但也因此似乎沒有那麼多當下的時間和精力，可以完全的投入到你們的關係中。在多重角色或任務中掙扎，試圖平衡，你或他是不是常常覺得分身乏術？可能需要在工作、愛情、家庭、個人成長等多個角色中找到平衡，有時會感覺有點混亂和吃力，顧此失彼。充滿了新的可能性與無盡的好奇心，儘管關係沒有實質進展，但你們之間是否總能擦出新的火花？你們可能有很多共同的興趣，總有聊不完的話題，對彼此的內在世界充滿了探索的慾望，感覺對方像一本永遠讀不完的精彩的書，感覺對方擁有改變一切的能力，但他就是按兵不動。你的內心深處是否有一種感覺，覺得他其實完全有能力去推動關係，去解決問題，去讓這段關係更進一步，但他卻好像在等待一個完美的時機，遲遲沒有使用他的魔法。這讓你感到困惑，甚至有點不耐煩。關係中存在一種師生或引領者與學習者的角色感，你是否覺得，在這段關係中，你們常常在扮演老師和學生的角色？可能他懂得很多，在引領你，也可能你懂得很多，在啟發他。你們在彼此身上學習到了很多。如果以上8種狀態中有至少3種讓你感覺產生了強烈的共鳴，那麼請在留言區勇敢地打上一個連結，因為宇宙即將為你揭示這條深刻的紅線，未來將如何編織成最美的畫卷。對方當前的能量狀態與生活重心。在你看不見的地方，那個與你靈魂緊密相連的他，此刻正在忙些什麼？他的能量狀態如何？卡片顯示，對方目前正處於一個極度專注於建立自己物質王國的勤奮的工匠國王的狀態。他的生活重心幾乎100%都放在了事業、學業、賺錢與個人成長這些非常具體的、現實層面的事情上。權杖國王代表他是一個非常有野心、有遠見、渴望成為領導者的人。他不是一個安於現狀的人，他的靈魂深處有一個聲音在告訴他，他要建立一個屬於自己的帝國。他現在可能正在開創自己的事業，或者在現有的工作中力求晉升和突破。他渴望權力，渴望成功，渴望被世界看見。而錢幣8則非常具體地描繪了他實現野心的方式。他像一位極為勤奮的工匠，日復一日地打磨着自己的專業技能。他可能正在考取一個含金量很高的證照，學習一項足以安身立命的新技術，或者在他的工作崗位上不厭其煩地追求極致的完美。他相信，只有當他自己的根基物質能力穩固了，他才有資格去擁有其他的一切，包括一份他認為完美的愛情。所以，他的狀態是一個為了未來那個宏偉的藍圖而選擇在此刻埋頭苦幹的勤奮的工作狂。他不是不想要愛，他只是覺得現在還不是時候。在意識層面，他如何定義你們的關係？在他的頭腦裡，他是如何理性地看待和定義你們之間的關係的？在他的意識層面，他認為這是一段需要被極其謹慎地評估的、充滿變數的、尚未做出最終決定的重要關係。寶劍王的出現，說明他正在用一種非常理智、客觀，甚至有些抽離和冷酷的態度來分析你們的關係。他害怕自己的情緒會影響判斷，所以他強迫自己站得更高，看得更遠。他可能會在心中列出你的優點和缺點，列出你們在一起的種種可能性與重重挑戰。他試圖用邏輯去取代情感，來做出一個他認為最正確、最沒有風險的判斷。而寶劍2
則直接揭示了他理性分析的最終結果，那就是懸而未決。他還沒有，或者說他不敢做出最終的決定。他可能覺得時機未到，他覺得自己的物質基礎還不夠穩固，或者他還在兩個選項之間，比如是該全力衝刺事業，還是投入愛情，是選擇你，還是選擇另一種更安逸的生活方式，搖擺不定。在意識層面，他選擇了一種最安全的方式，暫時擱置。他告訴自己，這件事太重要了，我需要更多的時間，我現在還不能決定。在潛意識深處，他對你最真實的、未說出口的感覺是什麼？那麼，在那片理智的冰層之下，在他自己都可能沒有察覺到的潛意識深處，他對你的真實感覺究竟是什麼？這部分的訊息非常非常的深刻。我可以非常肯定地帶着滿滿的感動告訴你，在他的潛意識深處，他早已認定你就是他一直在尋找的那個能讓他感覺完整的唯一的靈魂伴侶。世界牌是塔羅牌的終極，代表圓滿、完整與終點。這張牌出現在這裡是一個無比強大的潛意識訊號，它意味着在他的靈魂深處，你就是他這趟尋覓之旅的終點站。你讓他有一種前所未有的完整感，仿佛你就是他失落已久的另一半，你補全了他生命中所有的缺失。你的出現讓他感覺整個世界都圓滿了。而聖杯二則將這份靈性層面的圓滿落實到了情感的層面，它代表着平等的愛、靈魂的共鳴與心意的相通。在他的潛意識裡，他知道你們之間的連結是如此的獨特。他知道你們是能夠互相理解、滋養的完美搭檔。他知道他再也遇不到另一個像你一樣能與他產生如此深刻化學反應的人。所以，那個他從未說出口，甚至可能自己都不敢承認的秘密就是，無論他的頭腦多麼猶豫，無論他的現實多麼忙碌，他的靈魂早已在第一次遇見你時就選擇了你。他害怕或期待關係的下一步。既然靈魂早已認定，那他對於下一步究竟是害怕還是期待？答案是，他既極度期待，又極度害怕，而這份害怕讓他暫時選擇了按兵不動。魔術師的出現代表他對你們的未來充滿了無限的期待與創造的慾望。他知道，只要他願意，他完全有能力去和你們共同創造一個無與倫比的美好未來。他潛意識裡非常非常渴望去使用他的魔法，去顯化你們的故事。然而，寶劍四的能量則深刻地揭示了他害怕的那一面。寶劍四代表休息，停滯與因為想太多而不敢行動。他到底在害怕什麼？害怕搞砸，他害怕自己現在還沒準備好，如果貿然行動，會搞砸這段他視若珍寶的，如同世界牌一般完美的關係。害怕負責，他知道，一旦開始，他就必須負起皇帝般的責任，但他覺得自己目前的王國還不夠穩固，無法給你一個他認為完美的未來。害怕失衡，他害怕一旦投入愛情，就會影響他正在全力衝刺的事業，導致生活失衡。所以，他選擇了一種看似最安全的方式，再等等。他選擇了在行動前，先讓自己的思緒靜一靜，等自己準備得更充分一些。宇宙指引關係的下一步方向，短期內。那麼，在短期內，例如未來1-3個月，你們的關係會如何發展？下一步的走向將會是從靜止走向多元的、充滿好奇與試探性的、年輕的連結。牌組中出現了3張侍者牌，侍者是所有宮廷牌中最年輕、最不成熟，但也最充滿好奇心和探索欲的角色。這意味着，在短期內，你不要期待他會立刻像個國王一樣，給你一個盛大的承諾或決定。
但是好消息是，他會開始行動了。權杖侍者，他會開始有一些試探性的、充滿熱情的行動，例如更常幫你按讚、評論，主動開啟一些有趣的、輕鬆的話題，或約你參加一些好玩的活動。寶劍侍者，他會更頻繁地與你進行思想上的交流，可能會跟你聊一些他對未來的規劃，或是認真地問你的一些想法和建議。他渴望與你的思想產生更多的連結。錢幣侍者，他可能會提出一些務實的、小小的、具體的邀約，例如，我最近在學一個東西，你可以教我嗎？或我發現一家不錯的餐廳，要不要一起去？下一步的走向是從寶劍四的完全靜止，走向侍者們多元的、輕快的互動。關係會開始重新流動起來，雖然速度不快，但充滿了新的可能性。你需要知道的關係盲點與智慧。在這段關係中，宇宙希望你看見的，你自己的盲點是什麼？宇宙在溫柔地提醒你，親愛的，你的盲點在於，你可能也將它視為了你的全世界，而忘記了，你自己本就是一個完整的、圓滿的世界。你可能因為這份深刻的連結，因為他身上那份讓你感覺完整的光，而將自己所有的快樂、幸福與圓滿都寄託在了這段關係的未來之上。你一直在等待他來為你的人生畫上那個圓滿的句點，但宇宙在說，那個句號只有你自己能畫。你需要去學習，在沒有他的承諾時，也能讓自己的世界先圓滿起來。你的圓滿不取決於他。與對方靈魂溝通的冥想練習，為了幫助你，也幫助他，加速這份能量的流動，讓他的國王之力早日甦醒。你可以在睡前進行這個充滿力量的冥裝練習。閉上眼睛，觀想那條連接你們的美麗的紅線，順着這條紅線，將你自己的充滿了愛與完整感的粉紅色能量，以及代表着自信與成功的金色能量，溫柔地傳送給他。然後在心中對他的靈魂說，我看見了你的努力，也看見了你的恐懼。我是我自己的世界，我是完整的。我給予你時間，也給你空間。我在這裡活出我自己的光，建立我自己的王國。當你的王國也準備好時，歡迎你與我結盟。好了，親愛的第一組的朋友，這就是宇宙要給你的一份關於靈魂伴侶、耐心等待與自我完整的深度指引。請記住，命中注定的紅線從不會輕易斷裂，它只是在等待一個最完美的時機，去編織成最美的圖案。如果你從今天的解讀中獲得了希望與清晰，請記得訂閱、點讚、留言，並將這深刻的愛分享出去。第二組心鎖。哈嘍，選擇第二組心鎖的朋友們，你們好。當你的直覺在3個選項中，唯獨被這個項指住塵封與心結的心鎖所吸引時，你的靈魂就在告訴我，你與你所問的這個人之間，正處於一個非常靜態、有距離感，甚至讓你感到無力和困惑的狀態。看到你們這組牌，我完全理解這種感受。牌組中出現了大量的靜止、思考與觀望的牌，聖杯4的倦怠、寶劍4的休眠，以及權杖2的遠觀。這說明你們的關係目前確實像被一把看不見的鎖給鎖住了，缺乏流動的、溫暖的能量。然而，讓我感到充滿希望的是，牌組中也同時出現了權杖國王、權杖皇後、寶劍皇後。這3位極具力量與智慧的君主，以及象徵著獨立豐盛的錢幣9和代表着緩慢前行的寶劍6。這說明這個鎖不是一個死結，它更像是一個戰略性的暫停，是宇宙為了讓你們雙方，尤其是對方，去完成一個關於自我整合與內在療癒的深刻課題。你的心鎖是有鑰匙的，
只是它需要時間和智慧去尋找和使用。能量驗證。在我們深入探索如何打開這把鎖之前，我們先來做一個非常詳細、直擊靈魂的能量驗證，看看你目前的關係狀態是否與這組高冷又糾結的能量共振。請你感受一下，以下這些情況有沒有幾種讓你感覺對，這就是我們的寫照。關係停滯不前，感覺很無聊或麻木。你們的關係是否已經很久沒有新的進展或火花了？你可能會覺得這段關係有點像一潭死水，讓你感到倦怠和不滿足，但又好像沒有什麼大的問題讓你去解決。這種溫水煮青蛙的狀態讓你不知如何是好。存在明顯的物理或心理上的距離感，你們之間是否存在注意重明顯的、無法輕易跨越的距離感？可能是實際的遠距離，也可能是雖然人很近，但心很遠。你感覺對方把自己關起來了，不願意與你進行深度的情感交流，溝通不暢，想說的話總是說不出口。你是否常常覺得你們的溝通總是點到為止，言不由衷？你有很多話想說，有很多情緒想表達，但又覺得說了也沒用，或是害怕引起衝突，所以寧願選擇了沉默。對方或你是一個非常獨立且驕傲，甚至有點固執的人，你或他是不是一個自尊心很強、非常獨立的人？你們可能都很享受自己的空間，不喜歡過度依賴別人，這種過度獨立有時候也會成為親密的阻礙。感覺對方有很多對未來的規劃，但這些規劃似乎都與你無關。你是否感覺他對自己的事業和未來有很多的想法和規劃，但你卻好像並不在他的藍圖之中？他很少與你分享這些，這讓你感到非常不安和沒有安全感。關係中存在給予與接收的明顯不平衡，你是否感覺在這段關係中，你一直在扮演那個給予者的角色？你付出了很多的情感、時間、關心和支持，但卻很少得到同等的回應，感覺像是在唱獨角戲。渴望新的火花，卻捨不得放手。你的內心是否一方面渴望一個全新的、充滿熱情的開始，也許是新的對象，也許是新的生活，但另一方面又對這段關係抱有一絲留戀和不甘，還在觀望和等待，希望它能有所改變。你本身是一個非常有能力、有魅力的人，你身邊的人是否都覺得你是一個非常優秀、有魅力、有能力的人？你自己的生活其實可以過得非常精彩，但你卻唯獨被這段關係給困住了。如果以上8種狀態中有至少3種讓你感覺產生了強烈的共鳴，那麼請在留言區勇敢地打上一個解鎖，因為宇宙即將為你揭示打開這把心鎖的秘密和時機。對方當前的能量狀態與生活重心。在你看不見的地方，那個把心鎖起來的他，此刻正在做些什麼？我可以非常肯定地告訴你，對方目前正處於一個極度專注於建立自己的獨立王國，享受獨處，並用絕對的理性來武裝自己的狀態。這是一個能量非常自給自足，甚至有點自我封閉的人。權杖國王、皇後代表著，他現在的生活重心完全放在了事業、個人成長和自我實現。他非常有野心，也非常有能力，他正在努力地去擴張自己的事業版圖，或提升自己的社會地位。他相信，只有個人的成功才能帶來真正的安全感。而錢幣9則完美地描繪了他現在的生活狀態，一個人在自己的花園裡過得非常愜意、富足且自由。他很享受這種獨立、自由、不受任何人打擾的狀態。他可能把自己的生活安排得井井有條，有自己的嗜好，有自己的社交圈。他讓你，也讓他自己覺得，沒有你，我過得很好。那麼，他內心柔軟嗎？不，
寶劍皇後的出現，說明她用非常理性、冷靜，甚至有些冷酷的態度，在處理自己的情緒。她可能在過去，也許就是和你的關係中受過傷，所以她選擇用理性的劍，為自己的心築起了一道高高的、帶刺的圍牆。所以，她的狀態是一個看起來過得非常好、非常獨立、非常成功，但內心卻緊鎖、充滿防備、拒絕情感交流的人。在意識層面，他如何定義你們的關係？在他的腦海裡，他是如何理性地看待你們這段停滯的關係的？在他的意識層面，他認為這是一段讓他感到厭倦且需要被重新評估的、缺乏未來性的關係。聖杯4的能量是非常直接的，它代表着厭倦、不滿足和興致缺缺。在他的頭腦裡，他可能覺得你們的關係已經失去了最初的火花和新鮮感，變成了一種讓他感覺有點雞肋的慣性。他對你遞過來的杯子情感可能暫時表現出視而不見的態度，因為他覺得這不再是他想要的。而權杖2則說明了他對這段關係的下一步規劃，那就是觀望與評估。他正站在安全的距離去評估這段關係是否還值得他投入更多的時間和精力。他正在權衡是維持現狀，還是徹底轉向一個全新的方向。他的目光在望向遠方，而不是停留在你身上。在潛意識深處，他對你最真實的、未說出口的感覺是什麼？那麼，在那片看似波瀾不驚的冰湖之下，在他自己可能不願承認的潛意識深處，他對你的真實感覺究竟是什麼？這個答案可能會讓你有些驚的，甚至有些心疼。在他的潛意識深處，他極度渴望與你擁有一個穩定的家，但他又感覺自己極度疲憊，需要徹底的休息。權杖4代表家園、穩定、安全感與和諧。這張牌出現在潛意識的層面，強烈的說明，在他的靈魂深處，他非常渴望能和你擁有一個像權杖4一樣穩定、溫暖，可以讓他完全放鬆的家。他並不是不愛你，他只是太累了。這就引出了寶劍4的能量。寶劍4是徹底的休眠，是精神的耗竭。在他的潛意識裡，他感覺自己像個打完了整場戰爭的士兵，極度的疲憊。這份疲憊可能來自於工作，也可能來自於你們過去關係中的消耗與拉扯。他現在沒有能力，也沒有能量去回應你對愛的渴望。他潛意識的唯一選擇就是關機，就是休眠。所以，那個未說出口的秘密就是，他不是不要你，他只是暫時要不起。他的心鎖不是為了鎖住你，而是為了保護他那顆極度疲憊、渴望休息的心。他害怕或期待關係的下一步。面對下一步，他是害怕還是期待？答案是，他的潛意識裡充滿了期待，但這份期待是非常年輕和膽怯的，被他厚厚的盔甲壓抑着。牌組中出現了權杖侍者和聖杯侍者這兩位年輕的角色，這意味着在他那疲憊的心的深處，其實依然有新的火花和新的情感在悄悄地萌芽。他期待着有一天，當他休息好了，能夠像權杖侍者一樣，帶着全新的熱情去重新探索你們的關係。他期待着有一天能夠像聖杯侍者一樣，帶着一顆純粹的心去重新向你獻上他的情感。但這期待是侍者等級的，他還很弱小，很膽怯，還沒有進化成國王般的敢於承擔的行動。他被他寶劍皇後的理性和權杖國王的驕傲給壓抑住了。宇宙指引關係的下一步方向。那麼，在短期內，這把鎖會被打開嗎？下一步的走向將會是一場緩慢的、
充滿療癒的，從停滯走向清晰的內在過渡。寶劍六是一張關於旅行和過渡的牌。船上的人正在從一片波濤洶湧的水域劃向一片平靜的彼岸。這意味着，在短期內，你們的關係將會開始緩慢地移動了。溝通的恢復，那堵冰牆會開始融化。你們之間可能會開始有一些理性的、平靜的關於未來的溝通。但不要期待激情的告白，更可能是朋友般的小心翼翼的問候。心理的轉變，更重要的是，他內在的狀態會開始從寶劍四的完全靜止，轉向寶劍六的心理上的前行。他會開始思考如何解決問題，而不是一味的逃避問題。但請注意，這是一艘小船，不是一艘快艇。這個過程會是緩慢的，需要你的耐心。如果你急於求成，可能會把它嚇得再次把門鎖上。你需要知道的關係盲點與智慧。在這段關係中，宇宙希望你看見的你自己的盲點是什麼？宇宙在溫柔地提醒你，親愛的，你的盲點在於你可能太過滿足於你自己的獨立王國，而忽略了關係是需要刻意經營和示弱的。錢幣九的你非常獨立，非常有能力，你能把自己照顧得很好。但也因為如此，你可能在關係中會下意識地與對方保持一定的距離。你可能不擅長或不屑於去表達你的需求和脆弱，而這種過於獨立有時候會讓他感覺你好像並不需要我，從而讓他更安心地退回到他自己的世界裡。與對方靈魂溝通的冥想練習。為了幫助你溫柔地向他傳遞打開鎖的意願，你可以在睡前進行這個冥想。閉上眼睛，觀想對方那顆被鎖住的心，不要試圖去撬開它，只是溫柔地用你粉紅色的光去包裹它，然後在心中對他的靈魂說：我看見了你的疲憊，我理解你需要休息，我在這裡，在我的花園裡把自己照顧得很好，我不需要你來拯救我，我只是想讓你知道，當你休息好了，當你願意打開門時，我還在這裡，帶着一片溫暖的陽光，等着你。好了，親愛的第二組的朋友，這就是宇宙要給你的一份關於等待、療癒與自我富足的深度指引。請記住，有時候關係的暫停是為了讓彼此更好地成為自己。如果你從今天的解讀中獲得了平靜與清晰，請記得訂閱、點讚、留言，並將這份智慧分享出去。第三組，鑰匙。哈嘍，選擇第三組鑰匙的朋友們，你們好。當你的直覺在3個選項中唯獨選擇了這把象指着答案、真相與突破的鑰匙時，你的靈魂就在告訴我，你與你所問的這個人之間正處於一個極度渴望真相、亟待一個最終判決的關鍵時刻。看到你們這組牌，我感覺到一股非常強烈、非常戲劇性、充滿了業力與覺醒的能量。牌組的核心赫然出現了審判牌和戀人牌，這是一個關於靈魂的終極拷問與神聖選擇的組合。同時，牌組中也充滿了衝突與矛盾、權杖5的紛爭、寶劍2的對峙，以及權杖國王與權杖皇後這兩股強大能量的激烈碰撞。這說明你們的關係可能充滿了爭吵、權力鬥爭和觀念的碰撞。然而，聖杯2和聖杯3的出現又在告訴我，在這份激烈的碰撞之下，其實藏着深刻的愛與連結。你的鑰匙即將打開的，不是一扇普通的門，而是一扇通往靈魂覺醒的審判之門。能量驗證。在我們用這把鑰匙打開潘多拉的盒子之前，我們先來做一個詳細的能量驗證，看看你目前的關係狀態是否與這組相愛相殺的能量共振。請你感受一下以下這些情況
有沒有幾種讓你感覺對，這就是我們的劇本？關係中充滿了衝突、競爭或權力鬥爭，你們的關係是否常常像一個戰場？你們可能經常爭吵，觀點不合，或在權力上互相拉扯，都想成為主導的一方。你們都很有主見，誰也不願意輕易讓步。在合與分之間猶豫不決，進退兩難。在經歷了這麼多衝突之後，你是否常常在徹底分開與再試一次之間痛苦的掙扎？你覺得自己被卡在十字路口，進退兩難，身心俱疲，感覺這是一段宿命般的關係，難以割捨。儘管有這麼多的痛苦，但你的內心深處是否有一種強烈的感覺，覺得你們的相遇是命中注定的？你感覺這段關係有一個更深層的未完成的使命。雙方都是能量很犟，很有主見，甚至有點驕傲的人。你和他是不是都是那種很有能力、很有主見、不喜歡被控制的人？你們的個性都很強，這既是互相吸引的原因，也是衝突的根源。渴望與朋友歡聚，暫時逃離關係的壓力。你最近是否特別喜歡和朋友們待在一起？因為在朋友那裡，你可以得到在伴侶那裡得不到的輕鬆、快樂與認同。在關係中，常常感到疲憊，需要獨處的冷靜期。在激烈的爭吵過後，你或他是不是會需要一段時間的冷靜期，把自己關起來，不和對方說話，來消化情緒和思考？對關係的未來有一種等待判決的宿命感。你是否感覺你們的關係正處於一個等待最終審判的狀態？你覺得很快就會有一個結果，一個答案，來決定你們的未來是重生還是終結。對物質或穩定性的擔憂，你們的爭吵是否常常與金錢、安全感或對未來的規劃有關？你們可能在這些現實問題上有着不同的看法。如果以上8種狀態中有至少3種讓你感覺產生了強烈的共鳴，那麼請在留言區勇敢地打上一個真相，因為宇宙即將用這把鑰匙為你打開真相之門。對方當前的能量狀態與生活重心，在你看不見的地方，那個與你相愛相殺的他，此刻正在經歷着什麼？卡顯示，對方目前正處於一個外在強撐事業，內在關閉休眠的極度矛盾狀態。權杖國王代表他外在的能量，他依然在非常努力地維持着一個強大、自信、有掌控力的形象。他可能把所有的精力都投入到了工作中，去開疆拓土，去獲得成功，讓自己看起來依然是那個光芒萬丈的國王，沒有受到你們關係的任何影響。但是他的內心卻完完全全是寶劍4的狀態。寶劍4是徹底的休眠，是精神的浩劫，是進入一個與世隔絕的療傷空間。這意味着那場與你的衝突讓他非常非常的累。他的內心其實已經暫停了所有的情感思考和感受。他把自己關進了一個隔音的、不願被打擾的密室。他需要時間去從那場消耗巨大的戰爭中恢復元氣。所以，他的狀態是一個用事業的盔甲來掩飾內心疲憊的、正在自我療傷的國王。在意識層面，他如何定義你們的關係？在他的腦海裡，他是如何理性地看待你們這段充滿衝突的關係的？在他的意識層面，他認為這是一段充滿了無謂紛爭的、讓他感到進退兩難的、暫時無解的關係。權杖5的能量非常直接，在他的頭腦裡，他可能覺得你們之間有太多的內耗，你們把太多的能量都浪費在了互相的爭鬥、辯論和權力拉扯上，而沒有去共同創造。他感到厭倦，而這種持續的內耗讓他陷入了寶劍2的僵局。他蒙上了自己的眼睛，他不知道該如何是好。
是繼續戰鬥，還是轉身離開？在他的意識層面，他沒有答案。他覺得這是一個無解的難題，所以他寧願選擇暫時不去看，不去想。在潛意識深處，他對你最真實的、未說出口的感覺是什麼？那麼，在那片充滿了硝煙的戰場之下，在他自己都可能不想承認的潛意識深處，他對你的真實感覺究竟是什麼？這個答案可能會讓你淚流滿面。在他的潛意識深處，他比任何人都清楚知道，你就是他唯一的、神聖的、不可取代的靈魂伴侶。戀人牌的出現意味着，在他的靈魂深處，他知道你們的結合是命中注定的，是受到宇宙祝福的。他知道你們是彼此的鏡子，是彼此的另一半。而聖杯2則揭示了他對你最真實、最純粹的渴望。他渴望的不是戰爭，而是平等的、和諧的、充滿愛的情感交流。他渴望的是能夠放下所有的武器和防備，與你回到最初那種心意相通的、溫柔美好的狀態。所以，那個未說出口的秘密就是他所有的戰鬥、所有的驕傲、所有的疏離，其根源都是因為他太在乎、太害怕失去這個他早已在靈魂深處認定的唯一的你。他害怕或期待關係的下一步。面對下一步，他是害怕還是期待？答案是，他既極度期待，又極度害怕，而這份期待與害怕即將迎來一個最終的判決。審判牌的出現是這組牌的靈魂，它代表着他和你一樣，都在等待一個覺醒的時刻，一個真相大白的時刻。他期待着審判的號角吹響，能夠將你們從過去那些無謂的紛爭和小我的戰爭中徹底的喚醒，讓你們的關係浴火重生。但他又害怕審判的結果是讓你們最終看清彼此真的不合適，從而走向最終的無法挽回的分離。他正處於這場靈魂的終極拷問之中，等待着宇宙的最終裁決。宇宙指引關係的下一步方向，短期內。那麼，在短期內，這把鑰匙會打開怎樣的門？下一步的走向將會是一次真相大白的決定性的溝通，以及關係模式的重組與和解。審判牌的能量在短期內就會顯化，這意味着你們之間這場冰冷的沉默即將被打破。會有一個事件或是一次坦白局，像一道閃電劈開你們之間的僵局。你們會把所有隱藏的話，所有真實的感受都說開。而這次溝通的結果很可能會走向聖杯3。聖杯3代表著和解、慶祝住與社群的祝福。這意味着，在經歷了這次徹底的真相大白的溝通之後，你們有非常大的可能性會選擇和解，並以一種全新的、更成熟的模式重新開始。你們的關係甚至會得到周遭朋友的祝福與支持。你需要知道的關係盲點與智慧。在這段充滿張力的關係中，宇宙希望你看見的你自己的盲點是什麼？宇宙在溫柔地提醒你，親愛的，你的盲點在於你可能太過於堅持你自己的立場與光芒，而忽略了關係有時候需要溫柔的妥協和給對方台階下的智慧。權杖皇後的你非常有魅力，非常有主見，也非常有能力。但有時候你的光芒會太過於耀眼，你的立場會太過於堅定，你總是希望對方能看見你。在這段關係中，你需要去學習如何在你那不容置疑的對之中，去為對方留下一絲溫柔的、可以轉圜的，讓他能保住面子的空間。與對方靈魂溝通的冥想練習。為了幫助你們順利地通過這次靈魂的審判，你可以在睡前進行這個冥想。閉上眼睛，
觀想你們正處於一個莊嚴的、純白的審判庭，天使在你們的上方。不要去辯論，不要去指責，只是在心中對他的靈魂說：我放下了所有的武器，我放下了所有的對錯，我只選擇愛，我在這裡等待着與你共同的覺醒。無論最終的審判是什麼，我都感謝你來到我的生命中，喚醒我。好了，親愛的第三組的朋友，這就是宇宙要給你的一份關於衝突、覺醒與神聖和解的深度指引。請記住，所有的衝突都是為了讓你們看見更真實的彼此，走向更真實的愛。如果你從今天的解讀中獲得了震撼與希望，請記得訂閱、點讚、留言，並將這份勇氣分享出去。非常感謝大家今天陪我一起完成了這趟潛入潛意識深海、極度私密的探索之旅。無論你今天選擇的是代表靈魂伴侶的紅線，代表內心疲憊的心鎖，還是代表靈魂覺醒的鑰匙，我都希望今天的訊息能為你那顆充滿猜測與不安的心帶來一絲篤定與清晰。請記住，關係中的所有停滯、距離與衝突，都不是為了讓我們放棄，而是宇宙在用一種特別的方式邀請我們從對外的凝視轉向對內的關照。第一組的朋友，宇宙正在教導你，真正的圓滿不是等待另一個人來給予，而是先在自己的內在活出一個完整的世界。第二組的朋友，宇宙正在提醒你，有時候關係的暫停不是不愛，而是因為太累了。你需要學會的是在滋養好自己的同時，給予對方溫柔的耐心與空間。第三組的朋友，宇宙則在引領你們穿越小我的戰爭，去體驗一場神聖的、共同的覺醒。所有的衝突都是為了走向更真實的愛。每一段深刻的關係都是一面鏡子，它照見了我們內心最深的光明，也照現了我們需要療癒的陰影。最關鍵的是，去感謝那個出現在你生命中，為你帶來如此深刻課題的靈魂，無論他此刻是否在你的身邊。如果你喜歡今天的深度占卜，也感覺自己的心被觸動，請不要忘記訂閱我的頻道，按讚並將它分享給你身邊那些可能同樣正在為愛困惑的朋友們，讓這份清晰的能量能夠支持到更多的人。也歡迎你在下方留言，分享你最大的收穫，或者你從這次解讀中獲得的關於你自己的一份新看見。你們的每一個分享都是在為這個世界注入更多的理解與慈悲。我是你的心靈向導，感謝你的信任與勇敢。我們下次影片再見。祝福你在所有的關係中都能找到平靜，看見真相，活出愛。拜拜。